上次和这只白鸟比身高，本以为被我吓跑了，结果万万没想到是去喊人儿了。好家伙，这么大一只小黑！点火之后发现也是个白鸟，好肥呀，估计够皮虾吃一整天的。但是当我以为它只有这么大的时候，哦天哪，我没想到刚才还只是戴着矮人面具的状态，我屏幕都装不下了，伙伴们。请问一下，这是白鸟奥特曼吗？来坐一下椅子。话说这玩意儿能坐下？6股，好家伙，这椅子承受了它不该承受的重量。小哥也来了，快看，外来物种怎么这么大？我哪知道啊，这打个伞直接顶上玉镜半边天。话说这去云也过得去吗？碰头啊，抓紧跟过来，这稀罕玩意儿得抓紧加个好友。小鸟同意了，我不小，只是它太大了而已。加一下大鸟，哦也同意了啊！侦探的人格魅力无法阻挡啊！就我们仨在这一坐，谁看了不得多瞅两眼？目标称霸云野，小哥在其中夹缝生存，不仔细看完全就看不着他了。哦，对了，加完好友还不知道人家叫啥呢？大鸟叫79，小鸟叫白某，听着有点耳熟啊。我叫大侦探。你确定你叫大侦探？算了，还是喊我小侦探吧。他这是在夸我呢，还是损我呢？然后回到玉京之后，怎么加到的？长得帅招人稀罕呗。你可以问一下我们这个小鸟，那是他朋友。然后我们白某想在小哥这里买点爱心，就能让加好友，这对小哥来说岂不是小菜一碟啊？这活小哥干的那可老有劲儿了。那行，小哥，那你先在这等着吧，我先去跑图了。然后当侦探跑完峡谷回来之后，想去看一下小哥那边怎么样了。传过来之后，怎么全体在睡觉啊？不会还没来吧？我峡谷都跑完了。我也不知道啊。得，您慢慢等吧，我先走一步。